盘点不同年龄的熊孩子三岁时。岁时，趁着欧巴在睡觉，看我给他整点好玩的，哈哈哈，像不像古代的投石器？这样欧巴想打我也可以跑得掉。真好啊！十岁时，妮妮大白天居然睡得这么舒服，平常天天欺负我，今天看我给他的房子改良一下。起飞了，妮妮拜拜了，祝你太空之旅快乐。 Oh my god！ 哇哦！十二岁时，他们现在那些都是小打小闹，看我来给你们整点厉害的。看到面前的金箍棒了吗？要是你以为这是金箍棒就太天真了，这个金箍棒里面全是炸药桶，我要炸穿迷你世界。绝对不可能。